但这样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伦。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玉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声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持续带你来关心美伊开战。好，目前看起来，因为今天是3月16号嘛，从228到现在如果说以天数来算是17天，也就是2个多礼拜了。好，目前一轮看起来是川普没有办法收拾整个战局。好，所以我们看到伊朗现在是越攻越猛烈啊。好，第54轮真实承诺4第54轮的行动，首次出动的是尼什的弹道飞弹。好，我们来看细节这次行动特别就出动了叫霍拉姆沙赫尔的飞弹，还有尼什弹道飞弹。好，这也是开战以来首次使用尼什的弹道飞弹。好，我们已经给大家来看画面了好，这是伊朗少见的固体燃料中程弹道飞弹，优点是准备时间非常的短，而且机动性相当的高。好，那一轮在节目一开始之前也看到一些网络上的军事专家分析说这个尼什的弹道飞弹平时是可以隐藏在地下的导弹当中，好，作战时候就可以改变发射的阵地，好，躲避对方的空中侦察还有空袭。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原来伊朗他们的秘密武器还没完，一波接着一波。好，那伊朗就说本次袭击精确的命中位在以色列的多个核心战略目标。好，打击重点就聚焦在影响空中作战的管理跟决策中心，还有军事工业以及防御基础设施，甚至还有以色列的军队集结地。好，那大家就说这个尼什导弹到底是为何而来？好，其实它命名的来源是伊斯兰的历史。好，信奉基督教的阿克苏姆国王围攻麦加时候使用了象兵。好，那麦加的守军看见鸟儿用泥岩攻击了象兵的眼睛。好，所以象征的就是伊朗的以弱胜强。好，所以在这个时候出动了尼什的弹道飞弹，也别具另外一番用意。好，那伊朗现在也发布了战报，在警告打击福特号的航空母舰后勤。这是伊朗的武装部队发言人特别就提到说，因为为美国海军福特号航空母舰提供后勤还有服务的相关设施都会列为这个打击的目标。好，那当然现在福特号部署的地方是在红海，那像它就曾经停靠过沙烏地阿拉伯的几达港。好，所以几达港接下来可能就会被伊朗视为是合法的打击目标。好，那伊朗的飞弹袭击以色列多地，美国的领事馆也遭残骸碎片击中。这是今日土耳其的报道说，伊朗的飞弹持续的攻击以色列各地。好，那也针对了耶路撒冷的飞弹被拦截之后，这碎片就落在了美国驻耶路撒冷的总领事馆的官邸。好，因此造成了建筑物的受损。好，所幸没有人员因而受伤。好，但是呢，目前看起来美国这边也蛮紧张的因为他们已经促使这些公民赶快离开伊拉克。好，因为半岛电视台就有讲说，美国驻伊拉克首都巴格达的大使馆也遭到当地亲伊朗武装组织的袭击。好，虽然只有建筑物轻微受伤，人员没有伤亡，但是呢，美方也发觉这个代志大条了所以赶快发布了紧急的声明，呼吁美国籍的公民赶快撤离伊拉克，避免成为报复威胁。好，那现在伊朗的外长也是有说，我们其实没有要求停火好，主要为什么会讲这个，就是因为川普一直不断在讲嘛，说要停战可以来谈。好，但是伊朗的外长阿拉奇说我们从来没有请求美国来停火，甚至没有请求谈判。那说伊朗将会继续的自卫，而且不论多久，那川普意识到这是一场无法获胜的非法战争，所以他说就算重返谈判桌，意义都有限，因为现在伊朗再也不相信美国了。好，那伊朗的议长则是笑川普他说川普2周内说击败了我们9次，他说真的是太搞笑了好，那当然 CNN 就做一些分析他说还不清楚这个伊朗议长指的川普是哪9次的发言，但是后者也就是川普的发言
的确曾经多次的声称美国是正在赢得跟伊朗的战争。好，那如果真如同川普所说赢得伊朗战争，那为什么这场仗到现在都还在打呢？这就是一个问题所在啊！好，那我们来看看伊朗的高官，这位是伊朗的伊斯兰革命卫队的高级指挥官穆赫辛。李萨伊，这个翻译的名字比较难念。好，他有特别讲到美国在这场战中的状况，我们来听一下。هم از بعد سیاسی، هم از بعد دفاعی، هم از بعد اقتصادی. از بعد سیاسی آمریکا در این جنگ خودش رو کوچک کرد و ما رو بزرگ کرد. خیلی برای ما پیروزی بزرگی است. آمریکا کوچک شد، ما هیمنه آمریکا رو شکستیم. از این به بعد دیگه بسیاری از کشورهای دیگه از آمریکا نخواهند ترسید. ترس از آمریکا در حمله به ایران可以看到他特别讲说啊，美国在这一场战争当中啊是自取其辱啊，甚至也让很多的盟友恐怕也不再相信美国的霸权。好，那我们要看到就是伊朗外长啊，他也特别讲说，其实中俄仍支援德黑兰，说军事合作的关系持续的推进。好，为什么要特别讲伊朗外长的这句话呢？因为前几阵子我们有特别讲到说，有人认为这次伊朗会这么多精准打击恐怕背后是有其他国家的支援，甚至有人谈到的是北斗卫星。好，那伊朗的外交部长啊，似乎也透露一些讯号，他说在伊朗跟美国还有以色列交战之际，中国有持续的提供德黑兰协助。那俄罗斯也在帮助伊朗。好，所以呢，在这场战事看起来似乎也没有这么单纯。好，但不管如何，整个战争是美国跟以色列先发动了嘛？真的是导致全球非常动荡到现在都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停止。好，我们先问赖老师怎么看？我觉得美伊的这场战争已经陷入了焦灼。是，我们目前观察来看的话，它越来越像这个俄乌战争一样了。也就是说，原本俄乌战争里面，俄国它是希望能够速战速决，很快的就把乌克兰地区的它所列出来的所谓的特别军事行动的目标例如说顿巴斯啦、顿涅茨克啦、卢甘斯克啦、扎波罗热等这些地方，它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把它占领出来。那也就是说，所谓的获得5个州的这样的一种战争的一种态势。所以当时俄罗斯它的战略目标是采用的是速战速决。是。那美国其实它也希望采用的是速战速决。那它速战速决的方法就是说我一口气把你的这个领导中枢全部整个都击杀了。所以川普他所说他在第一波的攻击里面，他们达到了他们的预先目标，而且呢还超前。我想这是事实，也就是他在第一波的攻击里面就斩首了48位，后来又加了1位49位的这些领导阶层。他认为我们已经达到军事目标了，那伊朗已经群龙无首了，所以伊朗应该就会投降，或者是愿意妥协、愿意屈服。可是问题就在于他所预判的、希望达到的没有得成，那就跟当时俄国他所预判的没有得成是一样。那这样的情况就已经陷入了一场焦灼战。这场焦灼战你会看到几个特点出来，第一个就是属于消耗战了。那伊朗目前的打法已经看得很明白，他没有要停战哦。现在已经不是说你美国、以色列要停战的问题，是伊朗没有打算要停战了。那伊朗没有打算要停战，他就要跟你用破罐破摔的方法，跟你不断的消耗，因为他发现这个消耗其实对于他本人，或者是对于他的相关的国家来讲是有利的。为什么？因为所有的分析家都已经告诉你说，目前的消耗战里面最有利的是俄罗斯，因为海峡的封锁、原油的高涨，俄罗斯的原油跟天然气所获得的利益，一天至少是1.5亿美元以上，一天最少。但是随着石油天然气一直在涨，它的获得的利益更大，这第一个。第二个就是美国对于俄罗斯的制裁越来越宽了。以前是说战争结束以后我就恢复对你制裁，可是战争没结束呢，所以等于是川普的这个战略的做法就错误了嘛。因为他说，如果他跟伊朗的战争一结束，他要恢复跟对俄罗斯的制裁，那俄罗斯为什么要让这场战争结束？
所以俄罗斯可以从额外赚来的钱里面去资助这个伊朗，然后让他继续去打一场跟美国的代理人战争，所以他可以把这个伊朗跟美国转变成为俄罗斯跟美国的一场代理人战争，那就是伊朗变成另外一个乌克兰了。所以对于俄罗斯来说的话，你看伊朗他就要求说，我现在要求俄罗斯对我进行人道援助。所谓的人道援助，就是我的国内很多的地方都被美国跟以色列打了，打了以后，我这边我需要援助，援助找谁呢？他不是找中国大陆，他找俄罗斯。俄罗斯就可以用红十字会用人道援助的方法，说我现在要正式进入进入伊朗。他运送的不只是人道的物资，他也可以把这个战争的物资或是关键的零料件都可以透过人道援助的方法，这样源源不绝的送进来。那当他一送进来了以后，那各位想想，对伊朗来讲，他的导弹的能力就越来越强大了，他的反制的能力就越来越强大。现在他开始拉出来的都是原本在当时情报中所预见的这些固态燃料的这种导弹。这种固态燃料的导弹，那就不是在过去来讲液态燃料的导弹了。为什么？因为它是固态燃料，所以它不用像过去一样，你填注的时候需要时间，而且填注完了以后你一定要使用，不然的话，它把油再卸掉很危险，那个高危险性。可是固态燃料不是哦，它本来就是装在这个载体上面的。那也就是说，它可以塞在任何山洞里面，而且它可以不断的转移阵地。它的发射载具打完以后，它就跑了。那你美国等到发现以后再去找它，找不到了。所以在这个情形下，你看到美国的损失越来越扩大，以色列的损失越来越扩大。你现在连在伊拉克的美国的民兵组织跟伊拉克的民兵组织都对美国的大使馆进行攻击，那就是代表美国本身的自我防卫能力在削弱中。好，所以在削弱当中，当然就会有人趁虚而入嘛。亮哥，我觉得这个战争啊，就是以色列斩首之后，伊朗内部并没有出现动乱嘛，人民起义也没有，国防军讨伐革命卫队也没有，革命卫队分裂也没有那自然而然就逐渐变成，因为伊朗它制空制海权都没了，可是问题是它唯二可以继续撑下去就导弹跟无人机嘛，那个都在山底下100公尺以下的深度，你美国打不到嘛，所以他就开始用不对称作战来消耗你，因为你要拦截我要花更大的钱，甚至我昨天看到一个新闻说，黎巴嫩的火箭弹成本只有$300，更便宜。那以色列要把它打下来，那个小小的导弹就$5万，都是不对称的，对，所以伊朗现在已经变成一种局面。我们从兵法来讲伊朗现在是不输就赢。美国因为他是世界老大，他不赢就算输。现在变成这样，所以美国越来越麻烦。为什么呢？因为他就发现我没有办法消灭他的弹药库存。那伊朗现在也开始降他使用的频率了，一天最多打20颗导弹，100架无人机。你看他可以撑多久？他也在制造对，可是他就减量那其实他打那个阿拉伯半岛，现在已经集中打阿联酋跟巴林了因为巴林是第5舰队司令部，那阿联酋是最亲美的，所以有一大堆美国的设施嘛。那另外就是以色列，所以他现在的战局已经拉开是这样打了，他基本上不太打美国了。我说美国的军舰不太打。那美军在这个阿拉伯半岛有31个基地，目前已经确定有17个严重毁损，所以美国神话也没了。就是你设美军基地可以保护阿拉伯国家，结果发现装了美军基地，我反而被打。所以我跟你讲，这个部分其实美国会有点难堪，可是他又退不了。为什么呢？因为伊朗现在就用荷姆斯海峡引发全球经济的混乱嘛。那第二个就是他不断的持续的打以色列，每天都打，表示他有能力继续打下去那美国在这里这样怎么退呢？荷姆斯海峡没有解决这个被封锁的困境，然后以色列目前的状况是越来越糟糕，所以美国退不出去
所以现在就是卡在这个僵局了。所以真的是那4个字骑虎难下吼。好，教授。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决策里头的一个盲点啊，就是当初你去进到委内瑞拉，你觉得说，把马杜罗就是劫持走了很容易啊。那可是到伊朗的时候，你也想说，我把这个哈梅尼给他们这些高官一次炸死这么多，大概就达到目的了。那应该下面就是等待人民起义，刚刚亮哥也讲了，等待各种的情况发生，会倾向对美国有利啊。可是没有想到的就是说，如果今天你这些计划当中都不兑现的时候，你下一步该怎么走？我觉得美国就是我们常常讲的这种集体迷失啊，就是因为川普的这个团队里头，大概没有人敢忤逆他的意思，大家都顺着他的意思走，然后大家都觉得吾皇英明嘛，然后所有的决策都对的，那都没有想到 Plan B 啊，万一怎么样？那你下面要继续要做什么？所以你看后续现在的发展，就感觉上面，第一个川普是过去我们说他是做滚动式的决策。后来说他说这次战争里头是滚动式的目标啊，因为不晓得是什么，因为一开头说是核武，后来又说是飞弹啊，可以打到美国的，所以要担心，后来又说是那个伊朗支持这种恐怖组织，反正这个目的也在变，然后最后现在又看到他甚至做结束战争也在做滚动式的决定，就不晓得要怎么样。那我已经帮他找好了，就是你现在已经说哈米尼死掉了啊，然后他说可他儿子还在，那我们给他半年的时间观察或1年时间，因为我们目的达到了，哈米尼死掉了，够了，我们可以走了，那就好了。我已经因为这个就是美国过去我们看到在阿富汗战争。奥巴马，你已经把宾拉登给毙了，那你就退了嘛？因为宾拉登是911的元凶，不退就留在那边。你看最后走得多难堪。伊拉克战争第一次的波湾战争，老布希就没有去追这个海珊然后就退掉了。第二次呢，把海珊也干掉了，然后说要留在伊拉克搞这个 regime change 政权更替。结果美国陷在那里，死了更多人，而且本来伊拉克没有恐怖分子，现在我们还看到还有现在对美国攻击的伊拉克的民兵团恐怖分子，所以美国已经错过2次。那川普难道不会学一下老布希，就说我的目的达到了？那个波湾战争就是恢复科威特嘛，把科威特从被伊拉克占领之后，把它变成自由了就够了。就退了，所以我觉得他这一次目标还是没有确定。那现在我觉得川普面临的是国内更大的压力就是不仅是民主党这边来的压力，还有整个 MAGA 里头有一部分是完全不希望他继续打下去。那我觉得川普现在的这个状况，还是应该要有一个魔鬼代言人跟他讲真话，而不是老是在听那些顺他意的人。对，所以呢，川普不是商人嘛？商人在股市里面就是要认赔杀出我们也是这样子呼吁川普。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我们持续要带大家来看这个伊朗对于美国还有以色列的攻击我们看到这个是巴格达的机场。好，因为伊拉克当局说有5枚的火箭弹袭击了巴格达国际机场，还有周边的地区。好，导致了有4名机场的员工跟安全人员以及1名的工程师受伤。好，这火箭弹还击中了这个机场跟一家海水淡化厂好，另外还有火箭弹是坠毁在美国外交设施旁的伊拉克空军基地的附近。好，那现在也看到的是意大利的军方有相关的证实因为呢位在科威特驻有意美2国军队的阿里阿勒萨利姆空军基地在当地时间的15号，你可以看到画面上也是传出遭到无人机的袭击。好，以色列当局说，在15号中午之前这伊朗已经向以色列境内发射了7波的飞弹齐射。好，其中至少有2枚的飞弹是含有集束弹药。好，那以色列警方也公布了监视器画面显示，特拉维夫都会区的马路是直接遭到了
集束炸弹来击中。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以色列的情况是蛮紧急，而且也蛮糟的。好，那以色列当然也不是吃素嘛，也会反击。好，所以我们来看到以军呢，他们就说有监测到伊朗方面哦第7次的弹道飞弹来进行攻击。好，那以色列的国防军发言人就有特别讲说，以色列的军方计划是对伊朗的军事行动至少再持续3周。好，那目前在伊朗的境内仍然有数千个目标等待我们打击，而且每天都还会发现新的目标。好，那当然我们看到以色列的国防军发言人的说法，他讲到了一个时间点他说军事行动至少在3周。好，所以我们也是可以再观察看看接下来到底会有什么样子的行动？以色列会这样讲，是不是代表他们也有后续的牌要出？好，那看到了是革命卫队誓言要追杀纳坦雅胡。以色列说已经开始空袭了伊朗的西部。好，这是法新社的报道说伊斯兰的革命卫队有表示说，只要这一名杀害儿童的罪犯还活着，我们就会继续全力的追杀他。好，那这件事情就要回溯到之前2月28号这个美国以色列对伊朗的南部有一个小学它是女子学校，好，这个不小心射中了，是误击，好，但是造成里头160几名的小学生是死亡所以伊朗人非常的不舒服，尤其对纳坦雅胡也把他当成是一个罪犯。好，那以色列的军方16号表示，过去1天之内以军对伊朗的西部还有中部地区200多个目标实施了打击。那被打击的目标包含伊方人员的活动中心的这个指挥中心、防空系统，还有武器储存，还有生产设施等等。好，那现在在以色列这里其实也有一个消息一直不断传出。好，我们昨天在节目上跟大家讨论过了，就是纳坦雅胡是不是离开人世了好，那当然有记者是最正确凿的讲还说他这个手指好像出现了6个手指头是 AI 造假。好，纳坦雅胡最新他发布了他买咖啡的影片，我们来看看到底有几只手指头。לא יודע. מה שאלת אותי? ראש הממשלה אומרים ברשת שאתה בכלל מת? אני מת על קפה, אתה יודע מה? אני מת על העם שלי. איך הם מתנהגים, פנטסטי. אתה רוצה לספור את מספר אצבעות? אתה יכול להראות לנו? פה. פה. ראית? יפה מאוד. 好，看到了5只手指头他倒是要跟大家讲说，我是真的我还在要击毙谣言。我还看到伪造的照片，是躺在瓦砾说被打到。对，所以因为现在 AI 很多这种可能会造假，所以我们也是带大家来澄清一下这个讯息。好，当然现在以色列也传出面临了飞弹拦截器短缺那以色列的外交部长被问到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先被问到是拦截器不足是否属实，还有以色列是不是准备跟黎巴嫩直接会谈。那以色列外交部长说，这2个问题的答案都是否定的。好，那现在伊朗的外交部长有特别讲说，其实呢，他们没有针对任何一个国家的平民或是居民区来发动攻击。他说如果有的话，就是以色列可能策划了这些区域国家的民用设施遭到攻击。他说这些攻击可能都是使用了美国制造的无人机，好，但是并没有提供任何的证据。好，所以现在战争到这时候已经变成大家有点互咬了好，波斯湾国家频频遭轰，现在伊朗也反咬说这其实都是以色列干的。好，伊朗的国家媒体说，以色列当局指出多个阿拉伯国家的民用设施遭到攻击幕后的黑手很可能就是以色列。好，那伊朗的高官也就是拉里贾尼呢，他也有在 X 上面 po 文他讲什么？他说我听说爱普斯坦犯罪集团的残余成员是密谋制造一起类似911的事件，而且要嫁祸给伊朗。他说伊朗根本上是反对这类的恐怖主义阴谋，而且拒绝跟美国公众发生任何的冲突。好，所以伊朗外交部也是特别的补充说，伊朗从未参与攻击土耳其、亚塞拜然这些国家，那这些攻击可能都是人为策划的假旗行动。维护跟邻国友好的关系他们认为是更重要的。所以现在看到战争走到这个境地假旗行动是有可能发生，但是也要思考，也有可能是伊朗的一种说法。好，那当然我们看到了一开始伊朗还是不断在攻击美国跟以色列的军事设施。我们先问亮哥，伊朗打击以色列，因
因为现在已经第17天嘛，所以特拉维夫有一些照片开始外泄出来了。是特拉维夫他真的有打民宅了，这是非常确定的。他现在讲的是阿拉伯半岛啊，阿拉伯半岛它大部分炸的都是跟美国有关的目标啦。那民宅我在阿拉伯半岛倒是没有看到照片，可是比如说你打人家的净水厂，这个坦白讲就是人道主义的问题了。因为阿拉伯半岛跟以色列都极度缺水，海水淡化都占相当的比例了，以色列占75%，哦，很高哎。那沙特阿拉伯占90%，所以这种东西是基本的维生设施啦。如果连这个都打，就好像那天那个以色列去打那个伊朗的燃油厂嘛，那燃油厂一爆炸，整个德黑兰那个周边都是黑色的，那个坦白讲是严重污染，那个也是违反战争法的啦，你怎么可以这样打？就置人民于死地嘛。对啊，那你说德黑兰的人怎么生活啊？现在的问题是这样了，现在就是以色列他确实还在打，可是重点是以色列的面积啊，只有22000平方公里，比我们台湾还小，我们台湾大概36000吧，以色列只有22000哦，伊朗是165万平方公里，所以你说谁比较耐打？我讲白了啦，虽然讲这个很残忍，当然是伊朗比较耐打，而且它大部分的那个军用工厂、设备、弹药，通通都在地底下，这个是花了35年的时间才盖出来的，就跟那个中国大陆60年代不是在盖3线建设，那一大堆挖到四川的底下、青海的底下，它就是这样啊，所以这个就是现况啊。而且我觉得他有点故意，专门打特拉维夫周边，因为大特拉维夫人口占300万，以色列人口全部才900万啊。他就集中打特拉维夫，金融区、高科技都在这里啊。那还有一个距离特拉维夫大概15公里，有一个叫 Sarak， 那是以色列最大的海水淡化厂。占25%，现在大家就在担心他会不会打那里，那这个就是抓狂了啦。如果打那种地方，完全违反人道主义，违反战争法。可是目前的打法，以色列对伊朗也没有在手软啊，所以就会越打越激烈啊。到时候不知道会怎样啊？因为我看到一些照片，特拉维夫有一些产矿啊，其实跟乌克兰有点像啊。那有一些地方，就那个车子都飞起来了，不知道被什么炸到。因为你刚刚讲集束炸弹，就伊朗把他们那个他储藏的那个巨型炸弹，有人说是20吨啊，15吨啊，弹头是15000公斤。那它不是那么大的弹头嘛，就在里面放子母弹啊。一个这样的炸弹可以放80个子炸弹，那里面有什么金属丝啊？他如果打电厂，电厂怎么办？还有那个燃烧弹，所以到处烧嘛。所以你刚刚看到马路被炸，什么被炸，就集束炸弹这样散开啊，天女散花，实在是很可怕哈。赖老师怎么看？这个战争已经进行半个月了哈。第一个礼拜，我想大部分的我们的讨论报道都集中在伊朗被炸的情况。那伊朗被炸了几千个目标啊，美国人说5000个目标了，其实等于是炸无可炸了啊。但是炸到最后，伊朗并没有屈服，没有妥协，没有投降。那我们看到，当不断的双方攻防之间，经过2个礼拜以后，美国跟以色列的防空的能力一直在减弱中，一直在减弱。它呈现出来的地方就在于伊朗的各种导弹、无人机的突穿的能力越来越强，所以造成美国还有海湾国家以及以色列的损失是越来越扩大了。大家看到的情况就是大使馆越来越容易被突破了啊！不管是伊拉克，为什么伊拉克那么重要？因为伊拉克不是被用导弹打到了，它是用火箭弹。
那就是代表是伊拉克的民兵组织，或是伊朗进入在伊拉克的民兵组织，很近距离的用火箭弹去打。所以美国的大使馆才会赶快紧急宣布，美国人赶快离开伊拉克，因为伊拉克对美国人来说不再是一个他过去所能够支配控制的一个国家了。这个国家已经是变成仇恨美国人的国家了。那过去美国把这个海珊推翻了以后啊，也就是把这个逊尼派的海珊推翻以后，其实上来的是什叶派的伊拉克，而什叶派的伊拉克跟伊朗是好的关系的。可是问题就是过去是美国还能够控制的，现在很明显的美国对伊拉克的控制能力减弱了，而仇恨只在升高。这个对美国公民在伊拉克，尤其是伊拉克的炼油厂还有采油厂这个地方来说，已经不利的地位了。所以我们看到，当越来越多的海湾国家相关的国家的这些设施被打，然后以色列、美国被打，那它就成为我们这礼拜甚至下礼拜大家在讨论的焦点更多了。好，为什么？因为新闻画面越来越多了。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就看到造谣的情况也越来越多了啊，所以这个内塔尼亚胡就明显的造谣。还有就是小哈梅内伊，我个人认为也有可能也是政治造谣了。例如说，赫格塞斯说有可能他的被截肢了，也可能说毁容了。对，其实很有可能根本都没有，有受伤是确定，但是到毁容到截肢可能还不至于，所以我觉得都在造谣。最重要的一个问题是来了，就在于栽赃。我觉得栽赃这次本来在亚塞拜然的时候差一点点成功，也就是亚塞拜然当时很愤怒，是说我帮你伊朗把外交人员撤离，你怎么对我进行无人机的攻击？伊朗说我没有，后来应该是有提出足够的证据证明没有的时候，你看栽赃没有成功，冲突没有外延，所以我就代表说栽赃的情境也在发生中。好，栽赃这件事情可能会造成冲突扩大，而且是多个国家一起互斗。郑生教授，刚才这个赖教授提到亚塞拜然亚塞拜然跟伊拉克其实都是什叶派占多数的虽然这个在伊拉克里头，它并不是非常最大的，就是它是最大，但是没有压倒性的多大概只有40%左右，因为还有一些库德族等等，但是就是它是比较大的，所以你要在伊拉克里头说会没有同情伊朗的，我觉得这个是不太可能的这是美国应该要去想清楚，因为你把这个海珊弄掉以后，把权力搞真空之后，那所有的这些民兵团这些激进组织都在伊拉克，那当然美国就是一个目标嘛我觉得现在就是伊朗现在的策略就是很简单，我们在台湾最爱讲了，穿草鞋的不怕打穿皮鞋的嘛，那就是我今天而且我人也多，虽然我没有美国那么多，但是我死的人数跟你美国死的人数，只要我们是1比100，你的美国都受不了。我觉得就是很简单。那而且美国，你看美国人死的人数之后，譬如说那个6位这个美军死掉以后，川普好像去表达，可是川普去表达，大家就觉得说川普这个人就是制造新的话题，因为表达完以后他就继续打高尔夫。所以人家就觉得说你到底在干嘛？你有没有同情心？你到底是真的关心还是假的关心？那所以我觉得今天伊朗就是等于是不断的跟你拖，就暴露出你川普这个情绪也不稳定了一路在换你的目标一下又宣称他说伊朗已经被我们打烂掉我们不会让他再成为威胁。那为什么还是一个威胁呢？我觉得已经被你打烂了嘛。decapitated， 那我觉得说那应该就不会是威胁了，所以他一直在讲一些矛盾的话，然后现在我们也看到他可能会找这些其他的这个友邦来或者说中国甚至要打开这个波斯湾的这个荷姆斯海峡的封锁，就表示川普讲的大胜利他过去常常喜欢吹牛嘛，老早赢了，老早怎么样了都是我们获得最大的，但是这一次被伊朗就暴露出来很多的矛盾。那我觉得伊朗也不可能打赢，但是他只要这个今天跟你拖住你美国的国内政治，就让川普会觉得没办法再继续打下去了。好，所以可以看出来川普一直反反复复的在论述他的说法，就代表他急了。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好，伊朗无人机哦，在这一次呢，我们看到它的目标现在转向了杜拜机场。好，之前曾经就打过，不过最新哦，他们又在攻击杜拜机场。好，油槽瀑火海烟囱哦，是直冲天际。我们带来看哦，这是当地时间16号清晨哦，杜拜国际机场遭到无人机袭击，击中机场附近的一处油槽。好，现场火势猛烈哦，那浓烟直窜天际。好，所以为了确保安全哦，现在杜拜的民航局已经紧急宣布机场暂停这个起飞还有降落所有的航班啊，目前尚未传出人员伤亡。好，我的弟弟哦也是受害者，他今天原本要去西班牙中转杜拜，好，因为这件事情我就叫他不要去了，好，但是这个旅行团并没有停止哦，所以他要赔钱了哈。好，伊朗呢现在有说目前发射导弹多为10年前的生产哈。伊朗的革命卫队说，目前发射的导弹其实都是在10年前所生产的。好，那伊朗在去年6月12号战争之后生产的许多导弹尚未使用。许多的导弹库仍未动过。好，那伊朗已经针对了美以发射大约是700枚的导弹跟3600架的无人机。好，那我们也要看到，因为川普常常都一直在这场战争说我们快赢了哈。好，但是伊朗却笑了。好，中国大陆官媒牛弹琴现在看到伊朗的反击说越来越幽默了。从最高安全官员到外交部长，伊朗的领导层接连发表了充满讽刺意味的言论，而且以轻松幽默的方式回应华盛顿的军事压力，还有政治的攻势。所以就有观察人士分析说伊朗现在从赌咒发誓各种悲情，转向比较轻松幽默的舆论战术，其实背后浮现的是更强烈的自信。那真正的强者是从来不靠音量来征服对手，而是靠穿透力。好，那现在就是荷姆兹海峡的问题，所以也让全球的能源告急。美国现在说他们要继国防生产法，这是美国的能源部长在13号引援的是国防生产法，下令德州的塞布尔近海公司要重启加州外海一套从2015年就停用的输油管线系统。好，理由当然就是因为荷姆兹海峡的油轮航运受阻，威胁到美国的能源安全。好，那现在法国总统马克宏也在跟伊朗总统通电话，希望伊朗立即的停止袭击包含黎巴嫩、伊拉克在内的国家，而且希望荷姆兹海峡的航行自由必须要尽快的恢复。好，那我们看到川普有威胁嘛，要把这个伊朗的这个哈格岛原油设施给毁掉。好，所以马上就反映在油价上面了。布兰特油价涨了3%，已经冲到了106美元。好，那当然现在化学品、食品跟汽车的冲击也都非常的大所以这一定会引发整个全球的经济连锁效应。好，那我们看到了美国他就讲说那我们干脆多国一起来组一个联合的船队护航荷姆兹海峡的船只。好，但是被点名的国家没有人买单我们看到中方他是说这个立即呼吁停止敌对关系没有点头，英国也没有点头，法国也没有说不会随着川普的号召而转向。所以大家就说了哇，现在看起来美国是颜面尽失尤其学者认为川普已经烧光了在中东的筹码，说进场的时候还有一些本钱现在是已经把这些本钱全部都烧掉了。这就是现在川普最大的问题但是他又不认输所以整个全球都陪他一起在玩啦好，亮哥怎么看？我这个可以分2个部分一个是以色列以色列跟伊朗这个就是私怨那荷姆兹海峡是公共议题所以川普就想把这个问题嘛，就是让大家都进来嘛，联合护航可是连美军都没有被说服，重点在这里美国不是总统可以直接指挥军队必须要军方提出方案，然后选择方案来执行，没有一个军方愿意帮他提方案，都认为不可行，因为最近只有33公里那你要告诉我护航舰如何不被攻击，这难度非常的高它不只要有海空的掩护海空掩护美国没有问题了，你要周边伊朗的部队不射火箭弹、不射导弹、不用无人机，这谁能够保证还有第3个还有水雷伊朗手上有一大堆智慧水雷
那谁要去排雷啊？这个你连那个类雷舰都开不进去，你就被炸掉了。而且它的水雷啊，也不是传统接触式的，它是感应式的，还加上人工智能，可以设定一些什么时间啊，或者认传啊。我跟你讲，这个都是技术问题。可是据我了解，我看到了文献啊，美国军方到现在还是跟川普说，护航是不切实际的，因为即便你证明说我可以护航啊，邮轮敢跟你走吗？你看那个现在偷跑的邮轮啊，都是散装的邮轮，那个大型的邮轮一架都值几亿美金呢、啊。我跟你玩这个游戏啊，对，而且目标那么大，我如果被炸一个洞呢，他要想风险啊，还有人会死啊。美国军方考虑的就是人员可能的伤亡，而且他认为无效。所以川普搞这个议题，事实上，你先劝服你的美军再说啊。我觉得伊朗现在也在考虑另外一个方式了，因为坦白讲，这个荷姆斯海峡是公海啊，你不让人家过，这个早晚会变成联合国提案的了。所以其实现在也有人在思考这个问题，说是不是分国家收安全过路费？那比如说中国啊、俄罗斯啊就不收，这叫友好国家啊。敌对国家收10万哦，举例了啊，用那个不同的价格来收，而且还听说这也是伊朗方面传出来的新闻啊，说要用人民币收。所以我跟你讲，我是觉得荷姆斯海峡真的不可能一直用全封的方式啊，因为这个受害的国家太多了啦。所以最近有听说嘛，说希腊据说有船通过了。印度也听说有船通过了，还有土耳其也通过了1艘啊，所以我觉得伊朗也知道不能这样做了，不然会国际公愤啊，所以就开始可能用差价的方式来做安全管理了啊。可是我觉得荷姆斯海峡在国际压力下，我认为最终应该会被有一个比较合理的方式来经营啊。可是以色列的部分就会导致美国还是走不了因为伊朗还是持续在攻击啊。那你美国怎么可能看着以色列这样眼巴巴看着他一直被打所以最终还是有一个国际保障要进来，就是大国要进来停火嘛。美国说服以色列，俄罗斯跟中国说服伊朗，就这样啊。对啊，但是要看到什么时候。对，最怕的就是越拖越久。赖教授，美国的海军怕死，那他现在要别国的海军去帮他去死，这个讲不过去嘛。没有爱是没有办法的。你总不能用爱来闯这个海峡吧？我本来我想到用爱发电的，不对，应该用爱来闯海峡那但是问题就是，美国海军真的怕死，因为他们自己有说得很明白。他说风险太高，我们不能够帮你护航，所以等到风险很低的时候，我们才能够帮你护航。可是很多人会说，那风险很低的时候，我为什么需要你护航？你还要收保护费，因为川普是要收护航费的他要收保护费。可是当川普要收保护费的时候，这伊朗就有合法的，就是收取这个过峡费过海峡费，因为苏伊士运河过都要付钱嘛，巴拿马运河过也要付钱，那你过我这个赫尔木兹海峡也要付钱啊，这合理的这个对。但是问题就在于，如果说战争一直持续下去的话，那伊朗一直封锁就变成有它的正当性，然后它就变成部分的封锁，部分不封锁，那就变成友好国家不收钱，然后中立的国家收那个过峡费，那个不友好的国家是连过都不能过。那这样的一种3种方式的话，久而久之，那这个海峡变成伊朗的，这不对的吧？这个赫尔木兹海峡不是你伊朗的，可是谁缴了过峡费的时候，就等于是我承认这个海峡是你的。对，这个是会，如果有一天美国的邮轮缴了以后，就变成美国人承认哦。那这个是知识体大，所以对川普来说，这一定要解决这问题，一定要封。可是我想观众朋友，你们要了解过这个海峡的不只是油轮、天然气，它还有
化学肥料，对，化学肥料占1/3耶，对，现在春耕了，如果这些肥料再不运出去的话，错过春耕期，我们今年我们地球上的粮食就会欠收。对，对于这一些贫穷国家的来说的话，他们就会闹饥荒。为什么？因为一旦粮食欠收，粮价就会上涨。所以我觉得要搞期货的人，他开始已经在思考啊，就是对不对？已经开始在搞，我是不是可以买这个农业的粮食期货，可以下手了？因为你封得越久，一旦误过了春耕时期，那真的地球会出问题的。好，那这个已经迫在眉睫，要不要解决？还有就是这个地方还有很多货物，海湾国家那么富有，它的这些消耗品都要经过这个的。那你今天全部都封了以后，大家怎么办？美国慌，美国乱，美国着急，但是他真的无能力打通这条海峡。所以你看这条海峡多重要，它除了会造成全球能源危机，可能会有粮食危机。严教授，我觉得问题就出在这一次美国对伊朗的攻击没有正当性，因为你911的时候，美国进入阿富汗，所有北约的成员都加入都帮忙，还有澳洲这些他的所谓的这个条约的有这个互相的安全保障的都进去了。那到了伊拉克战争的时候，很多北约国家说没有什么理由，你也没被打，我们就不进去。那时候美国很生气包括对德国、法国说你们这个是老欧洲然后很生气。那所以小布希发明了一个名词叫做 Coalition of the Willing， 志愿者联盟那这一次呢，我觉得又是一样了，你也没有正当性，是你先发动的。对，当你发动战争的时候，这些你的盟友是不需要加入你帮你打的如果是你被攻击，他们是需要来帮助你协防的。但是你自己发动的时候，他们可以不理你。那所以现在川普又在搞这个志愿者联盟，然后志愿者联盟好像叫了中国，叫了法国，没人理大家对不对都没有什么回应零人响应，有没有？那至少我觉得上一次小布希的时候，英国还给他面子，还有澳大利亚，还有日本，还有丹麦他都说是波兰这些国家。那现在我觉得他可以要求，就是说，你中国、韩国、日本，你们的油，你们最需要的，你们应该来帮忙那俄罗斯，我觉得他大概不会理你了，他现在正在享受他的成果。那川普自己也说嘛，说油价上涨，我们美国是产油国，我们也赚很多他讲这个话，但是就同时又怕这个油价上涨之后，美国的通膨上来，所以我觉得川普永远是很矛盾。他这一次，我认为已经算是有点低下来了，说希望这些国家都来。本来好像他觉得我只要一出面，我就可以把这个封锁可以解开了，就没有问题了。雷根那时候就这样。对，那现在不是那个。可是现在他就没有办法这么做嘛。那我觉得你要求这些国家，那你要有什么好处？然后居然还威胁说，如果你中国不帮忙，川集会可以拖了可以延后了。对，那我都觉得说谁需要谁呢？对最好。所以这个我觉得川普真的你需要一些比较。真的能够跟你讲实话的人，你的第一任还有很多建制派派给你的一些军方的这个将领来帮助你的国防。现在赫格塞斯这种真的是没有资格做国防部长的，然后就每天捧你，然后到最后他也承认，他说我们把所有意见都提供给川普，然后最后他做决定